嘿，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现在我们出去玩呢，所有的小伙伴都已经成功的搬到车里面住去了。这个东西叫车床。车床的原理是非常简单的 ，SUV 的第二排座椅倒下，然后我们在后面做一个盒子，就会变成一张非常平的床。各位在国内的小伙伴呢，可以说相当幸福了，因为如果你们需要车床的话，只需要上淘宝搜关键字 SUV 空格后备箱空格车床，你就会找到非常物美价廉，大概1000块人民币左右。而且跟你的车里面非常贴合的车床。那各位跟我一样在海外的小伙伴呢，就相对痛苦一点点。在网上虽然也找到同类产品，但是价钱方面就差天共地。一个这样的床要1000多美金，能用100块钱解决的事情，我们是绝对不会花1000的。所以我们这几辆车的车床都是自己做的。那正好，今天最后的一辆车也要装车床了。我们今天跟大家现场直播一下车床到底是怎么做的。这里还有一辆车还没弄床，今天就给大家示范一下车床。来，设计师赢了，展示一下，看今天能不能成功啊？你觉得今天能干完吗？能，就钉几个钉子。真的吗？你想这个东西按照比例放大，它就能塞满这里到这里。这个两边轮子会做成这2个开页，里面是个小柜子，可以放什么千斤顶啊、一些工具啊、绳子啊什么的。那在下面可以放水啊、放行李啊。上面这个盖板可以放那个床铺啊、被子放在里面比较干净。好，我今天来看你干活了。纯看吧，兄弟。对呀。没有一点点那个想要动手的欲望吗？我觉得你挺像的，你不要忍着了。哎，我们的那些床啊，都是用铁来做的。为什么你这用木头呢？不会焊铁。点焊确实要比做木要做的更加快一些。这一位不知道焊为何物的人，他就尝试一下用木头自己做。这个是最底下的那个板。最顶上还是最底下？最底下。最底下。对。最底下这个板弄这么厚，最顶上的板一样厚。一块板便宜。需要帮忙吗？我觉得我问多了，根本就不需要帮忙。大力士张大劲儿回来了。大家看到啊 ，Coco 的这个车库啊非常的凌乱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些都是我的东西。你这个讲解很到位了。来，给你欣赏一下我的底赞。就我买。所以你是先量好了尺寸，然后呢？然后去 Home Depot Cat， 然后现在我就摆弄这几个木头哪个是谁啊？这个黄色的是底板，对，打树的红色是打树的支撑，还有蓝色的呢？为什么蓝色跟红色都是打树的？这个蓝色的板比这个红的要短，因为这块有一根横梁。所以配件你买了哪些？买了一些很神奇的东西。这个是顶在这个位置上，头一躺下中间就空嘛。然后这个是钉梁的，就是一些很神奇的这些东西。我们是在 Home Depot 买的所有材料，他们会为客人提供切板服务，但是因为他们的是大机器，只能给你切个大概。需要精准切割的话，还是要自己回家精修的。只要家里有些简单的工具和一个 Jigsaw 就可以完成所有的工作。除了切割工具以外，口罩和吸尘器都会是你做木工的好帮手。快成流水线了。清脆。切哪条啊？切粗的，这个被划掉了。对，回头你要把那些塑料全部拔起来。然后我说的螺丝孔是这个钩钩，你可以把它拿走。然后这里割一刀，下面就有一个螺丝。啊，我的就这么装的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方法 ，ghetto 一点，你这里不是封了板吗？然后这里板上面放个钩，用 zip tie 把它跟上下 zip 起来。哦，我觉得 zip 起来是比较 make sense 的。摆弄。主视觉延展一下。我觉得我手伸不到这个位置。不是很重要的事情。好像没什么了，基本上没有了。完美。哦，第一次上床了。哎呀，好沉呀这个。好像刚刚好哎。看看你舒适的仰角在哪？
这儿吧。那正好。所以你这里要加板吗？嗯，裸奔。100块钱的预算已经很高了。保时捷，使劲儿，不用给他面子。呀，治愈吧。啊，爽！哎呀呀呀，好沉呐！哎，我进去。你看床80%完成了。我来了。来，给你枕头啊！哎，这家伙，我说实话哈，挺爽的。可以是吧？可是你屁股那边就是有缝儿，你不觉得悬空吗？就是感觉不到，你要上来试试，还蛮爽的。这个的形状，这个 curve， 这是一根笔嘛，这个绑个直角，其实顺着这个边儿这么着捋过去，这个笔在纸上画出来的那个形状，只是不是有点小？就是正好的形状。哦，你知道，因为它是平行的嘛，跟这个，就是你按这个线去走，这个只要是保证它是直角，它画出来那个 curve 就是完全契合的。我要做实验了，现在。按最高点走，对吧？有凸出来吗？嗯。哇，不要磨了吗？这块还不错哎。这块还行是吧？对。竣工喽！一个车床用了几个小时就诞生了。啊，就看看是。给照一下里边的抽屉。可以了。给大家讲解一下它的功能。这边可以抬起来，放一些长条的东西，2个抽屉。这个板抬起来，里面是这样的，可以放一些被褥啊，保证它的干净。走你！再给大家看看我们是如何把它固定上的。这样的话，基本上躺平就可以睡着了。现在我已经进到车里了，然后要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车床有一个特别逆天的设计。当你把这个板掀起来，你可以躺着看 iPad， 是不是很神奇？Parker， 你在看什么？老白频道。